朱露姐好酸，亏朱立伦大少命好。我说的一中同表，也是在九二共识的基础上。哎，朱朱姐啊，咱还是少说少错吧。什么？你要改用唱的？有人出息的好命，为是用命的打拼。有这么悲情吗？什么事让你这么感叹啊？那位少爷就比较好命啊，这个秋高气爽啊，苦的日子我帮他走了哈、啊。你看我很怕走路。一到选举，我不怕路远，走得挺快的，虽然腿短了一点啊，痛哭流涕，然后说太不公平了，太不公平了。哎，其实真的不用太难过，因为至少你头发比他多很多。我额头比较高，头发少一点啊。头发少了一点，额头亮一点啊。李清华也是差不多。这样有安慰到你吗？你看，还有这么多人找你签书哎。好在我现在英英莫大吉，完全是让别的事情都不行。董新闻，那就讨抱抱吧，报道。